听说了，那个刺客今天要被问斩。完了，那不就是我吗？怎么会变成这样？霍将军的儿子，刺客郑珂。公主，皇上嘱咐过要让您按时吃药啊。列祖列宗保佑啊，保佑我的女儿有一个健硕的身体，就好像男人一样强壮。显灵了，显灵了，想走？这么舍不得父皇吧？把我带走给死。父皇，我是婉儿啊，您最最最喜欢玩小拳拳捶胸口的。靠住靠住靠住靠！冬练三九，夏练三伏，高手哪有那么容易打？流氓！哼！啊！这可不合规矩啊，嫂子。我你大哥。好看吗？咱俩得想办法换回来。明日我再试一次。哎，我从来都没有这种感觉。我喜欢上你了。